如果不想一人再多，你可以线上直接考量师傅免费咨询，您到品牌、照片、影片、房产的艺术看到产品，且能提供专业建议给您，不管你是样的沙发、大人、游台、服装、马桶、衣服，不管是进口品牌、国产品牌、天然样品牌、家庭淘宝货，还是想要人为养 I 参考经济，这个问牌子、使用方式、实用性，还是要使用联合后期保养维修，品牌是否有保护并家庭。家具小白免费线上咨询，也能协助进口国产甚至工厂购买。私讯本专或 Line 找杨师傅。